Dyson 吹风机终于大改款了吗？这次全新上市的 Supersonic Neural 加入了3个新的智能感测器，实时测距感测器侦测风温吹到头皮的距离，并自动调整温度，不怕高温伤害头发头皮。配件智能辨识，利用霍尔感测器可以自动记住你使用不同吹嘴所习惯的风量和温度，而且换吹嘴的时候就会自动帮你切换哦，超级贴心的。吹到一半需要上护发或是分区的时候，加速感测器会自动侦测到放下吹风机的动作，它就会自动降噪进入待机模式哦。加入了这么多新功能，实际使用上到底有没有这么神呢？今天呢，我们就一起来看 Dyson 新出的这台 Supersonic Neural 吹风机到底好不好用，还有它跟上一台 Supersonic 到底有哪些差异吧。首先呢，我们先来看看这一代的外观，真的是有够前卫的吧？大家看这个透明设计，老实说，我真的一开始完全无法理解。以前这种金属质感不是很好吗？但是呢，实际拿到而且用过之后，我突然可以理解为什么他们这样子设计了，而且超级合理的。这个设计呢，先听我说，因为这次有一个全新的头皮保护模式 ，AKA 自动调温功能。那它的温度变化呢，大家看到中间它其实加入了一个新的 LED 温度指示器，那不同颜色呢就代表不同的温度，然后大家看这一整圈露出来，其实里面是内部晶片的设计哦。加上那个 LED 的指示灯，是不是立刻就想到星际效应？真的非常的那种科技未来感的感觉。那除了这一圈的全新设计之外呢，其他的按钮其实大致上都跟之前一样，就是下方呢有开关，然后冷风键，那上方就是有温度跟风量的按钮，各有3段。另外最上面呢加入这个头皮保护模式的开关按钮。那这个头皮保护模式，我们刚才有讲到，它就是自动调温的功能嘛。那平常我自己在用的时候都是打开的状态，因为它真的超级好用。因为这个功能呢，其实就是在追求当风碰到你头发的那一刻要保持在55度。要怎么做到呢？就是在这上面有一个距离感测器。那这个温度指示灯呢，它总共有4个颜色，红色是最热的100度，然后分别是橘色80度、黄色60度以及蓝色冷风28度。那当距离比较远的时候，当然需要更热嘛，所以它就会自动调整到比较高的风温。那当你距离比较近，例如说贴着发根的话呢，它就会自动降温。那最主要呢，就是确保它的风吹到我们的头的时候是保持在55度 C 左右，就不会伤害到我们的头皮或头发。因为像是之前这支 Supersonic 它温度开到最高的时候会有一点热，但是如果你降温度又会觉得干的比较慢，所以就变成我要一直换地方吹，然后手就会晃得很酸这样。但是新的这支 Supersonic Neural 我就可以拿得离我的头皮很近，然后同一个地方也可以停得比较久。它除了保护头皮不被烫伤之外呢，我也不用一直切换它的温度和风速，用起来就是很简单。尤其呢，漂亮的头发来源就是健康的头皮，所以一切都是要从照顾头皮开始。那再来讲到其他一些规格呢，这一代不管是风量啊或是重量都跟上一代一样，但其实我个人觉得上一代的风已经有点太大了，所以这一点倒是还好。那重量的部分呢，含插头跟电线是800克整，那如果机身本身的话是664克，算是还蛮轻的这样子。那这一次呢，跟温控相辅相成的设计就是智能配件了。我觉得这个功能真的超级贴心的。首先呢，就是每个配件原厂都已经帮他们设计了最佳的风量跟温度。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呢，你今天接上不同的吹嘴，它会自动帮你调风量跟温度。第二件事情更扯的就是，当你今天例如说用这个吹嘴好了，你有自己习惯的风量温度的话，它会帮你记起来。那你可能会想说，我们刚才不是有讲自动温控吗？这样不是会打架吗？所以就来讲到这一次的5个吹嘴，它是有分成2类的。第一类是干发用的吹嘴，然后第2类是造型用的吹嘴。假设我今天温控模式是打开的，然后我接上这个干发用的吹嘴，它就会自动配合，就是我拿近拿远有不同的温度嘛。那假设我现在吹到8分干，然后我想要做个造型，例如说 C 字的发尾啊，或是蓬蓬的头顶，那我就是可能接上这个造型用的吹嘴，它就会自动帮我切换到固定的风量还有温度，它就不再是温控了，而且它是会切换到我上一次用它的温度还有风量，这真的超赞的耶！因为我之前在用他们吹风机的时候，我就是可能常常吹，然后就要这样转过来，然后在那边调，然后调完之后，然后再继续吹。所以现在有这个智能配线，其实你不太需要去动到后面的按键。那它的吹嘴呢都是磁吸的，但是它非常的稳固，然后你就可以这样拔掉，然后换一个。那我们稍微来介绍一下 Supersonic Neural 它的5款吹嘴好了。首先呢，我们刚才有讲到干发用的吹嘴，总共有3款，分别是柔和干发吹嘴、造型疾风吹嘴、顺发吹嘴。那这3款呢都有相容头皮保护模式。但是你今天就算把那个模式关掉，它还是会记录你的风量还有温度，就是全部的吹嘴都是有记忆功能的。
那再来另外2款造型吹嘴，分别是2合1抗毛躁顺发吹嘴，也就是我刚才说的发卷哦。另外还有卷发烘罩。那这2个呢是不相容头皮保护模式的，但是它一样是会有记忆的哦，就是会记住你的风量跟温度，所以我才会说这个头皮保护模式跟智能配件真的是相辅相成。因为我这样子实际用下来呢，真的过程当中完全不用按任何的按键，就是我平常这样子吹，然后头皮保护模式是打开的，然后换成这个造型吹嘴，它就会自动帮我切换风量跟温度，真的有够懒人。再想到呢 Supersonic Neuro 这一次还加入了一个超酷的新功能，就是待机模式。就是我们可能平常吹突然要做一些事情，例如说你头发要分区啊，或者是你要抹护发乳之类的，那你是不是会放下来？那现在这个待机模式呢，就是你放下来的时候，你不需要关掉你的吹风机，它就会自己进入待机模式。那它的风就是会变很小，然后噪音会降低，温度也会变低。那当你再一次拿起来的时候，它又会变回原本的风量跟温度，你就不用每一次你要放下来的时候，你还要去关你的吹风机这样子。我平常吹头发的时候，吹到8分干啊，我就会抹一些发油，这个时候就非常好用。那下一个呢，来提到我自己实际使用上的感受。那虽然说我跟它相处的时间还不长，但是我觉得这一代呢最有感的就是我不需要一直去切换它的温度跟风量。像以前这个 Supersonic 我可能吹出来就要去调它的温度，因为它有可能会有点热。但是这次有这个头皮保护模式自动调温的功能真的很棒，就是我的手啊或是头皮就不会烫到。然后呢，这个吹嘴也是自动记忆你的设定，因为像以前呢，我从湿发到吹干造型，可能总共要调3次以上的风量跟温度。然后因为这些新加入的智慧功能，我现在就是打开，然后一路吹到尾，它会自动去调整我需要的温度跟风量。然后如果你中间需要放下来的话，它也会自己进入待机模式，所以完全不用关掉。然后另外呢，我想要提到我吹完的感受真的差很多。就是像这一支 Supersonic 我之前在家里啊自己吹完，我都会有一种头发炸开的感觉，因为它的风就是固定的嘛，所以我会觉得我的头发吹完之后比较干一点。但是我觉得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就是去发廊什么，他们可能也都是用同一支吹风机，可是他们吹出来就是很柔顺。所以其实症结点就是在于我们没有办法去调整到一个非常适合我们头发的温度嘛，就是一般的使用者。那这个新的 Supersonic Neuro 它的自动调温功能，就是可以让你找到一个最适合你头发的温度，但是又非常的直觉，就是吹完会柔顺很多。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 HD15 跟 HD16 的比较表。那首先呢，现在看到前面的一些数据是跟上一代一样的哦，像是风力啊、噪音跟功率等等的。那这一代呢，主要是增加了智能感测器，让养护头皮啊，还有吹干头发的过程更加直觉。尤其呢，头皮保护模式是这一次的升级重点，不需要有发型师的技巧，也可以吹出柔顺的头发。那这吹嘴的部分呢，这一次卷发烘罩也回归了，就是造福一些平常有烫卷的男生或女生。那在特殊功能的部分，新增了配件智能辨识和停顿待机模式，也是会让整个体验更加流畅的一些功能哦。那最后价格的部分是维持和上一代一样的价格，就是14600元。那这样整体用下来呢，我觉得这一代的 Supersonic Neuro 它跟上一代的 Supersonic 它的最大风量和重量都一样，但是呢，我觉得它就是变得比较容易使用。因为其实我自己在拿到这支吹风机之前，我也是非常怀疑这些功能到底好不好用。但是在我实际用过之后呢，我真的觉得这一代是有改善我之前遇到的一些问题。因为毕竟它一台也是不便宜，那我觉得这类的高科技产品就是要做到比较直觉的使用，就是它的设计一定要让任何人都好上手，做到无脑吹也可以吹出柔顺头发那种感觉。那如果是这一支 Supersonic Neuro 跟上一代 Supersonic 要选一支的话呢，我还是会选这一代新的 Supersonic Neuro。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大家还有任何问题，欢迎在下方留言区告诉我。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喽。